今年演训召集的所有退伍替代役男，拢已经分散伫各行各业服务，而且大部分拢成家立业。不过，为了提升国家整体救护的人力资源，大家有愿牺牲家己时间来协助政府。开训典礼上，市长委托亲自办法召集令和役男代表，期待大家参加训练以后，拢会当收获满满。谢谢我们所有被替代役男。大家牺牲自己的时间，能够应国家的召集，来进行继续教育训练相关活动。感谢各位的参与，希望在这3天内，能够让各位觉得真的能够学到东西，真的能够让自己在服役期间的一些相关的训练，以及退役之后。这段时间的继续训练继续的教育训练都能够落实。咱无法度预测灾难的发生，不过确实需要准备灾害防救、复原以及动员各种人力，所以野人拢爱了解退伍以后有缘有接受演训召集的义务。台湾新闻军事采访报道。